南投县政府15号晚间在河雅村活动中心举办鹿谷国小河雅分校小校转型公听会，由副县长王瑞德主持，教育处长王淑玲、地震处以及财政处也派员列席，逾50位乡亲踊跃出席讨论。河雅分校目前只剩下5个学生，乡亲非常关心，我们5个学生的受教权。以及113学年度即将入学的我们的孩子受教权的问题，所以基本上经过好几个钟头的讨论以后，乡亲都同意把我们河雅分校并回鹿谷国小。很高兴听到地方上对这方面是没有反对的声音，而且很更进一步深入了关心未来学校校地的一些使用的未来的一个问题。会中主要聚焦学生接送交通、校地活化以及河雅分校校史等等议题，县政府也一一回应乡亲的建议事项，作为后续推动参考。小朋友在那边可以非常安心的上课，那未来也许经过教育处我们就裁并以后小朋友的接送问题，我们也会请家长联合起来，像这样的一个情形来接送。总之，交通的问题一定会来顺畅的解决。至于乡亲关心河雅国小历史悠久，来在相关的历史资料以及校舍的保存以及校史的保存跟展示方面，我们一定会在这个原址留下这个部分的建筑。王副县长说，国民教育强调德智体群美五育均衡发展，其中相当依赖同学的良性互动来达成群育，但目前仅有5名学生就读，使得团体生活难以互动，因此教育处经过长期评估，并邀集专家学者、教职员代表、家长以及地方代表专家评估会议讨论之后，自今年8月1号起，将河雅分校并回鹿谷国小的执行方案。记者郑光佑，鹿谷乡采访报道。